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大叔，今天给大家带来 PC3D 平台的动作游戏《梦幻战士》初代的重制版。今天又是一期投稿，投稿的小伙伴是大悠悠子猫。其实也巧了，我正要录制这款游戏的试驾 MB 版本。那这款游戏的原作是1986年出品于 PC 平台。1991年的时候移植到了世嘉 MD 的平台。1992年推出了 PC3D 版的重制。刚才有一个滑铲，我看谁说暂停成功了。游戏的几个版本里边 ，PC3D 版应该是最优秀的。毕竟它的存储介质改成了 CD， 容量上有保证，加入了大量的过场动画，甚至过场动画都是有真人配音的。那它的过场动画有多少？这么说吧，本期投稿的原视频是48分钟左右，我把过场的部分还有黑屏的部分剪掉之后，这个视频就只剩下了18分钟。所以动画的部分大概是半个小时左右。对于一款1992年的游戏来说，这是相当长的了。另外系统上 UI 上也有一些调整。游戏的流程大概是7-8关，关卡之间的界限有的时候不是很明显，有的场景迅速的切换，然后打小 boss， 你就不知道它是算一关还是算一个小关。游戏的操作也是比较简单，UI 的界面也十分直观，左下角剑的标志涉及到你的攻击力还有攻击范围，红色的条就是血量，蓝色的就是法力。屏幕下方正中间的就是你的魔法。不过这款游戏的难度不高，所以魔法方面比较实用的就是一个护盾。游戏当中遭遇一些 boss 的时候，开场也是有对话的，但这个部分我也都给剪掉了。一次对话大概要20秒到半分钟，而且对白是日语，大部分小伙伴都听不懂。基本上所有的 boss 拼血都能够拼下来。按照惯例给大家介绍一下游戏的剧情。咱们的主人公叫做麻生优子，是一个普通的女高中生。有一天她在上学的途中遇到了自称是来自于异世界的瓦利亚。瓦利亚表示目前异世界正在遭受暗黑魔王罗古雷斯的入侵，请求主人公去拯救异世界。这个异世界的名字叫做梦幻界。为了和暗黑魔王作战，瓦利亚还赐予了主人公一把剑以及变身的能力。这个 boss 打的是一只鹰身女妖，远处还能够见到极光的特效。滑铲应该多用，
这招真的是好用，主要是赏心悦目吧。包括主人公从空中坠落的时候，所以说游戏一定要有物理引擎。显得真实啊，反正我是觉得反重力的裙子绝对是阻碍了人类文明的进步。这个版面就有很多向下跳的场景，滑铲真的是夸张啊，它能从坑上滑过去。梦幻战士这个系列，可能很多小伙伴第一次接触的是世界 MD 平台的三代。实际上这个系列是做了四部，我所说的四部是正传。由于出品的年代比较早，所以呢，后面有很多的主机平台也进行了移植或者是重置。后来受到游戏市场变化的影响，当然了，还有游戏公司本身的原因，这个系列出了四部作品就陷入沉寂了，甚至后面还把这个系列改编成了28游戏，非常遗憾吧。可能很多小伙伴也稍微接触过，这里就不展开介绍。今年在听到这款游戏的消息，就是2021年的时候，系列35周年，在 NS 平台出品了一个1到3部的合集。其实按现在的眼光来看，这款游戏如果做得好的话，也就是一款中规中矩的动作游戏而已，没有什么太大的亮点。哪怕是放在1986年，他的美少女变身、异世界穿越，也是比较俗套的套路。你很容易就能够联想到美少女战士。而且美少女战士的人多呀，上来就5-6个。变身的动画持续时间也比较长，又是一场 BOSS 战。剑的能量条积攒满了之后，这些 BOSS 就都不够看了。BOSS 的攻击都可以懒得躲。但是过关之后血量是继承的，所以要注意补充。虽然出品的年代比较早，但是非常难得的是这款游戏没有做成那种很硬核的动作游戏。86、87年的游戏，我印象深的就是《魔界村》了，再加上什么《暗黑之虎》这种，
那是真的难啊。卷轴重新展开之后，怪竟然是刷新的。看来剑的攻击还是远程比较有效的，近身情况是平 A 那一下。刚才介绍这款游戏的时候说的是 PCE3D 主机，可能很多小伙伴没有见过这个主机。 CD 就是 PCE 的一个扩展，它的原理有一点像 MBCD。 MBCD 的游戏我之前只给大家录制过一款，我记得是天使之翼，而且是天使之翼小学篇的部分。你打的是一个双头龙， BOSS 都弱爆了呀。还是说主人公麻生优子手里的神器太夸张了，那一段长坠落。都谁刚才按暂停了？都谁截图了？不要有这种操作啊！这里的魔法换成了附身，但是由于游戏帧数的原因，可能有些时候只显示一半。它实际上同一时间只显示一半，不过是左右切换的。这样闪烁的快的话，看起来就是像一个球。这就是早年的游戏主机，一般性能都不是很好，所以采用了一些交替显示的小技巧。这个保护罩消耗还是很大的。这个 boss 是恶灵骑士吗？就这么两下就没了。现在打的这个角色叫做藤岛丽子，他和主人公一样也是来自于人界，而且他和主人公还是闺蜜的关系。只不过一是他有一点嫉妒主人公的家境，二呢是受到了暗黑魔王罗古雷斯的蛊惑，所以现在和主人公刀剑相向。结果呢是不敌主人公，伤重不治。这个剧情在第二部还有延续，就是主人公手刃了自己的闺蜜之后陷入自责。这里已经来到了游戏的最后一关。我之所以说关卡之间的界限不那么明显，还有一个原因，就是它的血量继承，导致你很难判断是不是把这关过了。像刚刚打主人公闺蜜藤岛丽子的版面还是一个单独的，它到底算不算一关我也不大好说，所以就只能说本作有七到八关吧。这个回血道具需要看时机啊。可以翻的钉板，
个钉板的难度比我想的要低啊，好像踩上之后它就不会再翻了。我记得恶魔城里面的钉板可不是这样的，它可不会惯着玩家呀。这有两个回血道具，其实应该捡一下，但它血量不满。刚刚那个回血道具是白捡了吧？这个也白捡了。这个钉板的判定真的是严格啊，虽然它不是在翻动了，但是它在上方的时候你跳起来也能够扎到你，给了好多补给。这几种是魔法，魔法的作用在本作真的是没有多重要。刚刚这个回血道具需要利用到游戏的机制，就是你踩中翻板之后它不再翻了，让上下两个翻板它的节奏不一样，一个冲上一个冲下，这样的话你才能够捡到中间的道具。五角星应该是回复法力的。最终 BOSS 战暗黑魔王罗古雷斯，这个家伙有两个形态，攻击看起来还是挺凶狠的，范围很大。不过出手之前有一个比较长的前摇，攻击的角度不能向上，这个有点别扭。放了一个保护罩，血量拼没了。变身，最终 BOSS 还可以。如果他不会变身的话，那真的是实力不及格。这攻击方式高达直呼内行啊！拿了一个流星锤。当年玩激战啊，看高达掏出流星锤我都惊了。谁家机器人在宇宙里边作战，轮着这东西？最终 BOSS 还算有点难度，毕竟他的耐久在。那次一定要把目前的这个罩套好啊，出于安全考虑吧。打完通关。那好吧，这样一款 PC CD 平台的《梦幻战士》初代重置就给大家录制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，也感谢大优优子猫的投稿，咱们下个游戏再见。